带你们看看，赶上这个月的最后一天活训大潮，大部队继续出发去赶海。猜猜大海又给了我们多少意外的惊喜？老子们哈，今天是海岛入伏的第8天，大部队准备出发去赶海了。南瞅瞅一个，哎呀哇，今天艾玛西就俺姐穿上了，打个招呼吧。富婆你好。富婆，有句话我不知道当讲不当讲，人家都学红配绿赛光皮。应老子们要求哈，说楠楠你没有一双可手的手套吗？今天老太太给我找一双，从这个大包里我找找。哎，这双手套行。今天啊，我就准备用它去捡菠萝了，真不错，粉嫩嫩的。带上咱们的战筐，准备出发了，老姊妹们。你看他俩在讲悄悄话呢，不都在讲妹儿。这个小米薯那逮没逮，老姊妹？哎呀妈，老二好逮了！我天天赶海哈，我得逮上一口。脚蔫儿脚蔫儿的。收狗！嘿！你看俺妈呢，又去掏了个什么玩意儿？老太太的战筐啊，少条围巾，你看看给包的严严细细的。妈，这个天能抓到东西吗？我怎么感觉要下大暴雨了？海边偶遇咱勤奋的大大，走大大。啊，大大好没有东西。哎呀妈，我们出去瞅瞅看看。我们决定兵分2路，老太太在那儿，然后呢，我和我姐在这儿，兵分3路，我爸在那儿。嘿，今天我的小粉还没有用武之地呢，一个波都没捡着，潮水依旧是没有退出来的一天呢。话音刚落，南瞅瞅，哇，这里有个粽子哎！哎呀妈，今天这个手套给力啊，刚刚好用。看，这里面还有一个，这有点太小了，咱不要了。给咱录一下哈，这里面的小刺老了，你看看一溜一溜的，但是它太小了，我们就不打算捡了。现在正是哈这个菠萝产卵的时候，所以啊小籽儿老了呢，一溜一溜的。昨天有老姊妹们说，楠楠，哪像你说的惊涛骇浪，现在是海岛的台风季，那个大浪老大了。哎呦啊！昨天咱们在这讲过，今天哈又聚了一堆，你看。这个玩意儿哈，在原先地方聚过的，它还在那儿冒，好多呀！叫大浪打了一些下去。这边还有，看，不少了，姊妹们看，缝隙里全是。这一个小床哈，破了还不少呢。姐，这块还有个窝呢。哎呀妈，这块有大浪！今天俺哥不在这儿哈，我还有点害怕。这块儿哈又一窝，哎呦我吓我一跳！大浪气儿死了，套一把走吧姐，老太太快走！我套的这个窝就在这儿套的，大浪老大，咱们见好就收，不冒险了，老吓人了。我姐说这一地片丁呢，哎呦，老大，真吓人看！哎呦我的妈呀！我的片丁大军一溜一溜的等我呢，他等我哈，带他回家里的锅里捞混。我给俺姐看浪，俺姐这么捡，要不然还不行。这边的浪哈是有规律的，管个1分多钟哈，地光浪就上来了。你看一小会儿捡的东西，老活跃了一个大吸盘呢。哎呦哇，我看到了，这边有3个小刺姐，还挺大呢。看，大不眼小刺，你说我眼色好不好用？这边还有一个，哎呦妈，细噔噔的。今天小刺好多呀！哎呦我的巨的，看这还有大探丁姐，哇，看看，看一把。妈呀，大大你厉害呀！看看大大捡到大刺了，真厉害！哎呀妈，没捡到大，你看这老头真厉害！哎呀妈，扣小刺老费劲了，这有点小，放手了，以后再来捡你。这探丁还挺多。
昨天哈到锅里去的那一批摊丁的老舒服了，今儿我带咱回家。哎呀妈呀，有没有啊？都躲起来了，我都看不着他们。今儿个都惊喜了。哎，什么姐？哇，蜡罗床，但是好像没有蜡罗了吧？哎呦！哎呀妈呀！你说它这小眼丝好不好用？哇，姐，在这儿！哎呦哇！看，这过瘾啊！看没看到？这里还有一床。刚才潮水没推出来，那帮人来早了。叫什么？赶得早不如赶得巧啊，老姊妹们！哎呦哇！靠这把。哎呦我姐，有小夹子，你看看这一溜，全是蜡螺。哎呦我的妈，太多了！哎呦我，细的上面全是。看，我下一把。这个床简直是哈，这两天来最过瘾。俺就说这一个大床套了多少？你套了这么些了姐？妈，赶海小能手，他真厉害。风浪越大，鱼越贵，咱这是鱼。风浪越大，螺越多。这边有个牛角螺哎，看，刚才我在这儿又看到个小刺，哪去了？啊，在这儿。看，这是迷你小刺，好小好小哎。给咱们瞅一眼哈，这里面1、2、3、4、5个，这个能扣着。姐，弄夹子把这个丝扣掉。都在这个缝隙里面，他们现在也不傻哈，都不在表面了，表面知道去捡的。他说我喜欢大海，我不喜欢锅里。哟哇，瞅瞅，这是什么？这是个大刺哎！哎呀妈，就是老不好扣了，姐你来吧。哎呀妈，老难扣了，所以赶海的时候哈，咱就得用夹子，根本扣不出来。哎呀妈，哎呦，我看，这么不错啊，不错啊，这么大的海螺能吃啊，它这个就是蜡螺，它就长那么大，长不大。哎，哦，就这么大的。哎，哎呀妈，太不好捡了，真是夹缝中生存。这里还有我看到了没？放这儿。我手进去掏，看，这边还有些摊丁。潮水现在慢慢往下推了，推出来好多大货。看，看看，我姐说这块有大货，我看在哪姐？哇，这真是大货！哈哈哈，大刺！哦，这还有！妈呀，潮水推出来哈，真有大货！看，哎呦哇，好多呀，还有片丁，6分这些片丁全出来了。哎呦，看没看到？这里面全是，还有小刺。看起来平平无奇的哈，江面上其实好多好多这样的大货。一会儿功夫，你看咱捡到老些了。哇，看一对儿姐，看，它直接给打上来了一对儿，是不是厉害？你看。他俩抱团取暖呢，妈呀，就在这个沟里，妈还有啊，这下跪，妈还有，你看，他让这个，哇还有，哇姐这里一窝，哎呀，妈呀，一窝里摸出好几个，你学学，惊喜呀，真是意外的惊喜呀，这块有2个小刺哎，看。今天刺的真老些，我在这儿看到了一个片丁，我想瞅着没有大浪的时候下去捡。这片丁好多呀，一把一把的。
姐竟然踩死了一堆蜡烛，你看这老些！哎呀，我的妈！妈，这真是一把一把的。你们叫我叫片丁公主，我给我姐起个名叫小瓷杀手，天天就能发现小瓷的老巢。你看，又开始捡上了，他给我一堆5、6个，我都没看着。在哪？啊，1、2、3、4、5。妈呀，这有大瓷！姐，这有大的。夹子给你。哎呦我姐，4个！快起来！草水上来了，看老子们们啊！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，啊，5个、6个、7个、8个，老逼了。这边6加刚才那个8个，一共是4个哈大瓷。你看看，我跟你讲哈，这里面大瓷都挺大的，你看，都是老了。那一袋里面还有，你看，上面站，上面站30个。看吧哈，也虚。你看看一把，老子们，你真是一把。看，姐，这里还有，看，那全埋在哪？全埋在沙子里。你说这上哪去看呢？看，这边不是吗？这边还有一个，啊，这个小标。你看。哎呀妈，这扣不掉，在这还有，它都严严实实的哈，全站在这儿，一般人真看不着。看没看到，在水下面有一个黄黄的，哎呀，看看，然后这边还是探丁，哎呦，不少吧。好久没说的那句捡不过来，真的捡不过来。今天我还要再说一句，小瓷根本捡不过来，太多了。现在潮水退下去了，提前来的那批人没有发现这批大户，被我们发现了。我们准备转站了，这边吐露的差不多了。Nice。